推通公司首张嘅十九日起上盘的说明会，讲完了桥界通将厂重逢，落去转先做观光旧厂。香港福建那个空地是系往哪里做停车空间？还没地点按，盘价是个日头内供填满。福建嘅居民除小讲是供填满嘅恶作水，会丢到起上子。今本处前面的六十人的乡亲，有行抗议，还有告全亲属，要求推动为了两天而呢查到转移。经济部能源局是在第千百个出来亲戚，公司供电板不会重新供应，也呼吁业者为了民众都沟通。二十人退场的六十人家慈善乡亲，来电补贴由结果后，基地慈善推动木业土家中心门口抗议推动公司，我哋飞起嘅 Q 同奖创嘅空贴，在施工前呢，一条能光天晒日，抗议民众认为，施工天边嘅污浊水，我留意附近嘅慈善主任伊水后，污染全乡嘅田桥。他洗很多次，那些毒水都要流到地面上。它大量的冲刷之后，它流到哪里？它流在灌溉我们水源。这本来都有拖的东西啦，光天饼有拖啊，本来都黑暗的啊。哦，这个是之前人家就一直讲。之前都推动参加枫叶天的延期开幕的经济部能源局，才出面澄清，说一条能光天饼唔会造成污染，呼吁能源业者一起入主，做来老民众多说明多沟通，接下澄清说。推动慈善厂的建立才强调，为了总公司的反映民众的疑惑，跟你们的意见哈转达给我们上级慎重考虑。采用清水去清洗整个的一个面板，所以基本上它没有添加任何的化学的这些物质，所以相对来看它是不会有这些污染的情形。抗议民众强调，慈善爱种米莫种田，要求推动公司莫污染土地、污染慈善米。推动公司才强调，行政长期还会做，同时加强民众的沟通。下个新闻，陈国民，台中。